切，才九品芝麻官，你兄弟都是三品顽童了。你懂啥？才一天时间就升到三品顽童了，这家伙莫非背着我藏私房钱了？才三天就升为一品摄政王了，说是不是背着我藏私房钱了？哎，冤枉啊！我玩的是宝强代言的这款游戏，根本不用花钱。没错，说的就是这款宝强都在玩的当官游戏。自上线初始就抛弃了充值买官等刺激玩家付费的机制，只有判案才能成功升官。玩过的玩家都会惊呼 Oh my god，这星星游戏也太难了吧，看似小小的案子却暗藏玄机，稍微不留神就会被降职，可谓是烧脑烧到了极点，也因此备受玩家喜爱。想知道自己能当极品官吗？那还不快来试一试。